这么好看的纸飞机是怎么折的呀？很简单哟，1分钟教会你。首先拿出一张 A4 纸对折，折出折痕后打开，两边向中间折，这边同样折法，然后横过来，再向内折一次，转过来这边同样折法，折好后尖头向上摆正，然后把尖头弯下来折，翻过来把中心线对上，就可以放心的压出折痕了。接着把尖头往上折，注意看细节，对准中心线向内折，注意这里要慢一点。左边的折法与右边一样，两边都折好后，旋转90度对折，尖头部分对准中心线折过来，翻过来同样折法，注意两边一定要对齐。最后在飞机翅膀这里折一小点，转过来这边同样折一小点，飞得远又好看的纸飞机就折好了。喜欢点赞收藏，